萧敬腾今年将登上大陆央视春晚演出，之前受访时提到新歌是一首非常有朝气的歌曲，他表示相信很多在台湾的朋友都很想念自己的家乡，如果听到这首歌有机会一定要回来自己的家看一看。此番言论立刻引发热议，尽管萧敬腾最后用台语向大家拜年，台湾网友仍不买单，引起大家挞伐。不过从曝光的彩排画面中赫然出现另一个十分熟悉的身影，就是张韶涵，只是同样现身春晚，萧敬腾被骂翻，张韶涵却安然无事。对此有人心疼发声表示，唯一一个在大陆发展，但我真心祝福恭喜他的。事实上张韶涵2022年出演偶像剧，在演艺圈崭露头角，两度入围金曲奖最佳女歌手以及金钟奖最佳女主角奖，看似起飞之际遭到母亲指控弃养吸毒，张韶涵拿出汇款明细和验尿证明以示清白，但身世跟人气都大受影响，之后将事业重心都移至大陆。看到张韶涵今日的发展，再对照过去的遭遇，网友态度几乎一面倒的不忍苛责，表示是台湾先对人家不仁，竟然反怪人家不义，希望现在的她一切都顺利。